人人都道我是沈征心尖上的王妃，享尽荣宠，可只有我知道，这不过是一场为期2年的契约戏码。我是罪臣之女，他是权欲缠身的王爷，我为家族翻案，他为党去赐婚，本是各取所需，两不相欠。直到他的白月光归来，我才看清，我于他而言，从始至终只是一枚可弃的棋子，一条替他守卫的恶犬。契约将满，我只求全身而退，却不料他为美人，亲手将我推入万劫不复。沈征的死对头赵尚书假惺惺地凑过来敬酒，王爷与夫人真是琴瑟和鸣，羡煞旁人呐。我靠在沈征肩头，笑得端庄，哪里比得上赵大人，60高寿还连娶2房娇妾，真是老当益壮。赵尚书的脸瞬间就绿了，直接摔袖走人。我立刻扯平嘴角，脸都笑僵了。王爷，这趟得加钱。沈征的手依然温柔地揽着我的腰，却声音冰冷，收起你那吃亏药，别在最后关头砸了我的招牌。我撇嘴，装深情装上瘾了是吧？他勾起唇角，眼神却没看我。演好你的悍妻，别让人往我府里塞女人。酒过3巡，大殿内的丝竹声陡然一停，我看见殿门口站着一个披着白狐裘的绝色美人，是相府千金云悠然。沈征揽着我腰的手瞬间僵硬，我垂下眼，心下了然，他的心肝平安从江南避祸回来了。征哥哥，我非常识趣的后退2步。王爷与云小姐慢慢叙旧，妾身去后院赏梅。我刚在凉亭站定，云悠然就一个人跟了过来。我似笑非笑地看着他，妹妹怎么一个人来了？王爷呢？云悠然冷哼一声，褪去了刚才的楚楚可怜。他去太医院给我寻暖手炉了，正好我来会一会你这个狐狸精。我裹紧大氅，看傻子一样看他。云小姐，天寒地冻的，有话直说。他咄咄逼人，一个戴罪流放的贱籍女，还真把自己当王妃了。你是不是觉得征哥哥成天陪你演戏，你就配吃他的醋了？你不过就是征哥哥养来给我挡箭的一条狗。他说的粗鄙不堪，毫无世家贵女的体面。我突然就想起王爷母妃生前评价相府千金的话，云家丫头空有嫡女尊容，心胸狭隘，行事乖戾，绝非世家宗妇之选。以前我不懂是什么意思，现在看着他这副癫狂善妒的泼妇模样，我彻底悟了。我懒得跟他纠缠，往结冰的池子边缘退开半步。云小姐说的对，我这只恶犬还有10天就滚了，您大可不必现在来咬我。说罢，我转身想走。你敢骂我是狗？云悠然猛地扑上来，攥住我的披风，竟带着我往池子里栽。刺骨的冰水瞬间没过头顶，冻得我如针扎。救命！江哥哥救我！岸上传来急促的脚步声，一道玄色身影掠过水面。沈征一把揽住云悠然的腰，飞身上岸。我被他激起的水浪呛到，直直往下沉。好在我自小跟着外祖父在北疆军营长大，水性极佳，硬生生爬了上来。寒风一吹，我抖个不停，周围的人全围了过来，目光带着探究。沈征将自己的狐裘裹在云悠然身上，眼神阴鸷地盯着我。给悠然道歉。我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你说什么？云悠然冷哼一声，翘起了嘴角。是我把他拽下去的，我就是看他不爽。沈征依旧冷着脸。你让悠然不开心了，道歉。我气急反笑，这是什么绝世死脑筋？沈征打仗是个好手，但在朝堂谋略上极容易钻牛角尖。这2年，要不是我套用外祖父的兵法，帮他出谋划策，给他画阵图、揪内鬼，摆平朝野上下那些吃人的老狐狸，他那点微末的军功，早就被太子党那帮人啃得连骨头渣子都不剩了。眼看着朝堂政局的清洗马上就要到尾声了，他现在跟我玩脑残互交期这一套，我站直身子，毫无惧色。我若是不道歉呢？沈征压低了声音，翻案文书马上整理完，别惹我不高兴。我只觉得无比的失望，不是因为他不分青红皂白没维护我，而是因为他实在太蠢了。太后派来的眼线和赵尚书就站在3步开外，他今日为了一个女人，当众将我这个挚爱正妻踩在脚底。明天全京城都会怀疑我们这对恩爱夫妻的真实性。欺君之罪一旦被有心之人利用，足以让太子党发现他的野心，名正言顺地将他生吞活剥。我屈膝服了下去。云小姐，是妾身没站稳，惊扰了您。云悠然往前走了1小步，眼底满是狂妄。外头那些蠢货还真以为他爱你入骨，现在清醒了吗？我连牙关都在打颤，心里却只有一片清明。沈征确实无可救药，但我绝不能在最后关头陪他一起死。见我让步，沈征随手拽下旁边侍卫的大氅，砸在我身上。别在这儿丢人现眼，去偏殿换身干净衣裳。说罢，他揽着云悠然的肩膀离去，周围议论此起彼伏。不是说王爷连上朝都要把夫人带在马车里吗？看来这相府千金一露面，这替命的糟糠妻也就到头喽。我挺直脊背往偏殿走，还有10天，全家就能离开宁古塔。为了爹娘的命，为了洗刷我族人冤屈，无论发生什么，我都能笑脸相迎。我刚踏进偏殿，解开湿透的衣襟，大门就被人踹开。云悠然昂着头踱步进来。契书马上到期，你也该赶紧滚了。我顿住脱衣服的手，目光冷冷地扫向他。既然云小姐知道这只是一场戏，何必在众人面前拆台？本小姐乐意。他一脚踩在我准备换上的干净襦裙上，恶意地碾了2下。每次看那群言官在折子里夸你们夫妻情深，我就觉得倒胃口。本小姐心里不痛快，总得找个下贱胚儿撒气。他笑得花枝乱颤。而你连一条合格的狗都算不上，顶多是个出气箱罢了。看着云悠然愚蠢至极的脸，我厌恶地皱起眉。这2年，我耗尽心血替沈征稳住局面，
江门遗孤，戴罪之女，配上战功赫赫的王爷，是我给沈征量身打造的护身符。只有他表现得对我死心塌地，毫无理智，皇帝才会相信他是个没有野心的情种。我们甚至连休书的借口都找好了，等10天后翻案文书一下，我便以无所出且善妒为由自请下堂。到时他再演一出痛失挚爱的戏码，交出2分兵权，这辈子的荣华富贵就稳了。多完美的一箭双雕！云悠然见我不吭声，更加肆无忌惮。林月，你只是一个暖床的玩意儿，别妄想霸占不属于你的位置。我深吸一口气，云小姐，你说的不错，我不过是个演戏的，但在皇上和朝臣的眼睛里，我就是这王爷府唯一的女主人。我猛地往前逼近一步，他吓得后退，撞在门框上。你今晚把这盆脏水泼在我头上，打的不仅是我的脸，更是沈征欺君罔上的罪证。你以为赵尚书是来看戏的吗？他是在找沈征伪造痴情假象、别有用心的破绽。云悠然僵住，暖手炉差点掉在地上，我一把拽出被他踩脏的衣领。所以云小姐最好收收你的脾气，免得你的心上人难做。云悠然被我的警告激怒，将手里的炭炉朝我脸上砸来。贱人，你算是什么东西，敢威胁我？我自幼习武，侧身躲过后反手伸掌，快要触碰到他时，突然出现的沈征一掌拍在我的心口，将我击飞。我跌落在地，呕出一口鲜血。敢伤悠然，你简直活腻了！我气急反笑。沈征，你脑子里装的都是粪水吗？是他先要伤我。眼看有人撑腰，云悠然拔出发髻上的金簪就朝我扎来，沈征却一把攥住他的手。悠然，够了！这片殿外全都是太后的人，闹出人命没法收场。当年他到底救过我一命。听到这话，我的怒气再也挡不住。南为王爷还记得我是你的救命恩人，若我没救下你，你的心肝现在指不定在谁的床上承欢呢！云悠然气得浑身发抖，猛地推开沈征。征哥哥，他今日如此折辱我，你给我废他一只手！沈征眼底闪过挣扎。悠然，断手太扎眼了，未免不好交代。云悠然越发咄咄逼人。难道你真的对他有了别的心思？既如此，我们此生不复相见。听到这话，沈征猛地甩手，我痛得浑身痉挛。沈征，公宴未过，我若断手出现在御前，你就不怕欺君罔上的罪名当场发作吗？沈征却没说话，继续加大了力气。我的手无力垂下。为了保全他，你连全族抄斩的风险都要冒。沈征闭了闭眼。王妃擅妒成性，暗中给相府千金下毒。本王护妻心切，赶在大理寺查明前，对爱妻动了家法，以堵悠悠众口。沈征别过眼，你只需配合我，夫妻情深的戏码便能继续。我趴在地上看他搂着云悠然离去，脑子却无比清明。这2年，无论外人怎么折辱我，他总是第一时间拔剑挡在我身前。他曾许诺，有本皇在，谁也动不了你。话说多了，我竟傻到生出一丝贪念。我本以为我们就算不是夫妻，至少也是能交付后辈的生死盟友。如今看来，我不过是个逗他心上人一笑的玩物。断骨被我复位，我踉跄起身，整理好自己，来到正殿，当着满朝文武的面，我跪在地上。臣妇擅妒，冲撞了云小姐，多谢王爷家法教诲。皇上大笑出声，王爷为了发妻，连大理寺的活都揽了，真是一往情深。满殿朝臣交口称赞沈征护妻心切，我却只觉得恶心至极。深夜，我刚把草药敷在肿胀不堪的右臂上，房门被推开，沈征看着我惨白的脸上，眼神闪躲。今天的事是我下手重了，你想要什么补偿尽管提。我没有抬头。立刻将我家案文书呈交御前，明日就办。沈征立刻拒绝。不行！看着我嘲讽的眼神，他干咳。朝局未明，赵尚书盯得起，现在翻案风险太大，你再等等。2年了，他每次都是这个借口。但我可以先给宁国塔的守将递个话。沈征恢复惯有的从容，免去你父祖的采石苦役，给他们换个轻松的活计。我如坠冰窖。2年来，我无数次磕头求他打点1、2，他总说难疏通。原来他不是做不到，而是故意留着这道保命符，好拿捏我。我恨自己眼瞎找了个白眼狼结盟，可为了亲人，我只能低头。好，多谢王爷。既然补偿谈妥，你也要付出点诚意。我警惕抬头。悠然对你的正妻之位心怀芥蒂，明日早朝，你去递交罪己书，自请褫夺正妻诰命，自降为妾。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我若自贬为妾，天下人会怎么戳我爹娘的脊梁骨？沈征沉默了一瞬。等大典过后，我会给你休书，放你自由。你拿着银子远走高飞，名声无关紧要。你若不写，宁国塔马上要下暴雪了，运往那边的御寒冬衣，随时可能会被流匪劫走。我惨笑一声。好，我写。现在请王爷滚出我的院子。沈征还想说什么，最终还是走了。
次日清晨，我的罪己书送达太后宫中，不到半个时辰，王爷夫人自请下堂的圣旨就传遍京城。到底是个上不得台面的破落户，哪里配得上王爷的赫赫战功？连正妻之位都保不住，林家算是彻底死绝喽。我不停安慰自己，不过是被个贱妾的骂名，至少换了全族活路。可我没想到，这只是个开始。自降为妾的圣旨刚下不到半日，我的偏院骤然失火，门窗被人锁住，我右臂未好，拼尽全力才从火海里滚了出来。抬眼看见焦急的沈征和幸灾乐祸的云悠然赶来，看着我满身焦黑，云悠然哈哈大笑：“哪来的黑皮鹌鹑？悠然，你人命怎能当做儿戏？”云悠然无所谓的笑了笑：“祸害活千年，他死不了。我只是想让他知道我们在你心中的差别。”看着我血肉模糊的样子，沈征眼神闪过一丝慌乱，但很快便被冷漠掩盖。几个下人不当心打翻了烛台，你既然逃出来了，这事就到此为止。我气得浑身发抖。沈征，他是冲着要我的命来的！云悠然往沈征怀里缩了缩，沈征立刻心疼地捂住他的耳朵，转头厉声警告我：“你不过受了点皮外伤，原谅他这回又怎样？”我彻底寒了心，他连我的命都可以拿去博美人一笑，又怎么可能信守承诺给我林家翻案？我冷笑一声，转身就往王府大门狂奔。沈征怒喝：“你要去哪儿？”“我去敲灯文谷，去大理寺告御状。我要问问皇上，王府里纵火杀人该当何罪？”沈征一把拽住我：“告御状？林月，你是不是疯了？大理寺卿是我一手提拔的，掌管登文谷的禁军统领也是我的生死之交。”他眼底全是警告。只要我递个话，你连登文谷的边儿都摸不到。你若敢闹出去毁了悠然的名声，我明日就能让宁古塔的驻军上报，就说你林家勾结刘匪，意图谋反。到时候不仅翻不了案，你林家上下百口全部就地格杀！我硬生生将喉咙里的血咽了回去。那我就活该被烧死吗？沈征愣了一下，松开了我。我会看好悠然，不会让他再伤害你。他从袖中掏出一个瓷瓶，这是西域进贡的深谷玉蝉膏，全京城只有这一瓶，拿去治你的烧伤，别留了疤。看着那瓶价值连城的药膏，我突然想笑，打断我的手，烧烂我的皮肉，再施舍一点药膏来彰显他的恩赐。可我还不至于跟自己过不去。我扶着墙，一点一点站直了身子。希望王爷说到做到。沈征顿了一下，扶着云悠然离去。之后的7日，云悠然竟然真的没再来找我的麻烦，我稍稍松了一口气。明日就是秋显大典，也是契约的最后一日。如今皇上更看好沈征，只怕不日将会废太子，太子党或许会被刺激得更加激进。熬过这场大典，我必须拿着休书尽快离开这里。希望沈征会在成功后信守诺言，为我的族人平反。秋显当天，沈征终于舍得踏进我这偏院，我恭顺地坐进了马车最角落的位置。与其跟他硬碰硬，不如伏低做小，熬过这最后一天。只盼着我这般伏低做小的态度，能让沈征完成他的承诺。见我不说话，沈征从袖袍里掏出一把镶满宝石的玄铁匕首。这是西域进贡的沈冰，我想着你从小在军营长大，或许会喜欢。我没有接，妾身用不上，反正过了今日，我便不再是王府的人了。沈征的手僵在半空，却没有收回。带在身上防身吧，就当是你替我挡案件的谢礼。我深吸了一口气，最终还是把匕首接过来藏进了靴筒里。明天全家就能脱离苦海了，我实在没必要在今天惹得他不痛快。围场内满是皇亲国戚，我跟在沈征身后，与比翼我的贵妇们周旋，以后可能再也见不到这些高高在上的贵人了。我只想平平安安的退场。围猎进行到一半，我突然觉得胸口的布料有些异样，看来有人对我的衣服做了手脚。王爷，妾身去后帐换身衣裳。我走进林子，捻了捻衣服，一股刺鼻的味道升起。味道是不是很特别啊？毕竟是要人命的东西。女人的娇笑声猝不及防地响起，我猛地回过头，就看到云悠然甩着马鞭走了出来。你要干什么？这可是皇家围场，要是闹出人命，皇上一定会彻查到底。哼，彻查？你以为我会怕那群蠢货禁军吗？云悠然步步紧逼。就算我今天杀了你，征哥哥也会连夜替我把尸体掩埋干净。我想要推开他，却发现自己连抬手的力气都没有。云悠然笑得花枝乱颤。看来尹寿香和软骨散起效了。我刚想张嘴呼救，他捂住我的嘴巴，把我拖向树林深处。林月，你马上就会死无全尸，连块完整的骨头都拼不出来。云悠然走后，越来越多的野兽出现在我的周围。见此，我出了一身冷汗。远在宁古塔的爹娘身体本就孱弱，若是得知我被群兽分尸的消息，不知道还能不能活得下去。若我死了，林家或许永无翻身之地。思及此，我摸出血筒的匕首，我一边挥动，一边向外挪动，可野兽还是将我围住。即将被咬破喉咙时，我竟看见了沈征，他正追着一只狐狸，恰好进到了林子深处。救我！林月！沈征惊得搭弓射箭，把野兽杀了个大半。我语无伦次地扑向他。云悠然在我衣服里放了尹寿香，还有软骨散，带我离开这里，
沈真弯下腰将我打横抱起。你忍耐一下，我立刻带你去找太医。一袭红衣的云悠然突然冲出来拦住了他的去路。沈真拔高了音量：悠然，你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糊涂事？他抱着我绕开他要走，云悠然却不依不饶：我没有胡闹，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我们两人的将来考虑。太后一直想把我指给太子，就算你休了他，太后也不一定会同意我们在一起。当初他愿意用军功保下我，也只是不想被太后逼着去一个处处掣肘他的眼线，那样两派势力在朝堂上天天斗法，想和离更是比登天还难。而我这种无依无靠的罪臣之女，又能在兵法上助他一臂之力，是他当时最完美的挡箭牌。至于云悠然，太后和皇上是打心眼里不愿意让手握重兵的王爷和权倾朝野的相府结亲。沈征强忍着怒气：悠然，这跟林月的命没有关系。一旦禁军查出尹寿香，你也会万劫不复。听话，到此为止。我会把现场伪造成意外，绝不会对你有任何牵连。沈征执意要往前走，却被云悠然死死抱住了腰，他的眼泪扑簌簌的往下掉。郑哥哥，如果林月今天死在这里，大家只会觉得你痛失爱妾，皇上怜惜你，自然会对我爹松口。沈征难得的坚持了自己的底线。悠然，我们一定还有别的办法。云悠然松开沈征，眼里满是决绝。可我等不及了，我爹说了，下个月初1就要把我送进东宫。今天他和我，你只能保一个。沈征低下头，目光极其复杂地看向怀里奄奄一息的我，我的心跳停了一瞬。他筹谋这么多年，绝对不能眼睁睁看着心爱的女人嫁入东宫。沈征，我们是同盟，我还救过你，你不能见死不救。我会自己离开的，不会阻挡你们。你们的婚事我会想办法。云悠然厉声打断我，紧紧握住沈征的手。征哥哥，为了我们的将来，我们就只卑劣这一回好不好？到时候我们多给宁古塔送几车过冬的物资和银票，他爹娘这辈子都花不完。他这条命算死得其所了。沈征垂下眼眸，2年的并肩作战让我读懂了他没说出口的话，他要放弃我了。这几年我一直尽心竭力的在替他巩固权势，不被太子党暗杀，他却要在离成功只有一步之遥的时候将我推下深渊。云悠然再次加了一把火。征哥哥，你今天若是执意救他，我绝不拦着，大不了我绞了头发去当孤。沈征看着我，眼底闪过一丝不忍和剧烈的挣扎。林月，这一次算我沈征欠你们林家一条命。不要，沈征！他点了我的穴位，将我重新扔进了林子深处。沈征，你一定会遭报应的。下一瞬，更多的走出林子后，沈征的脑子里全是他和林月相处的点点滴滴。云悠然娇滴滴的挽住他的手臂。走吧，征哥哥，再过不久，我们就能堂堂正正的成亲了。沈征被他拽着往营帐走，双腿却走得越来越慢。征哥哥，我今天真是太高兴了。沈征声音嘶哑。悠然，我们非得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吗？云悠然的眼眶泛红。我也不想这么残忍，可太后那么忌惮你我联姻，就算你们顺利和离，太后也一定会认为是你暗中逼迫的。到时候怎么可能还会下旨赐婚？沈征颓然地闭上了嘴巴。他想起林月总是担心他多年的旧伤，每逢阴雨天必会备好药浴的汤水，想起他会在太后的眼线面前陪他上演深情款款的戏码，眸子里满是狡黠，想起他们配合的天衣无缝，甚至一个眼神就能明白对方的心中所想。征哥哥，你是不是后悔了？沈征没有说话，可脑海里关于林月的画面却越来越多。如果当初没有林月挺身而出，他2年前就死了；如果没有林月，他早就在太后的逼迫下娶了那个处处监视他的世家女；如果没有林月的兵法奇谋，他手里那点微末的军权早就被太子党架空了。而他现在到底干了什么丧尽天良的畜生行径？为了能顺利迎娶心爱的女人，他竟然亲手将自己的救命恩人推向了万劫不复的境地。沈征像是从梦魇中惊醒一般，豁然回身。云悠然一把拽住了他的腰带。你要去哪儿？悠然，我不能就这么由着他死。太后赐婚的事，我们再想别的对策。云悠然的脸色瞬间阴沉。沈征，为了我们谋划了这么久的将来，你就不能牺牲他吗？别忘了，他本就是为我而用的。云悠然从背后紧紧抱住他。征哥哥，等我们大婚后，我们多生几个孩子，过继一个到他名下，保他生生世世香火不断。沈征不敢看云悠然。我不是担心他，这深山里野兽太多，万一他们顺着血腥味追上我们怎么办？乖，你在这等我，我马上就回来找你。没等云悠然点头同意，他直接运起轻功原路折返。云悠然在背后急得直跺脚，可沈征早已消失。沈征以最快的速度赶回林子深处，可等他拨开灌木丛，如遭雷击，地上只有血迹和碎布料。几头野兽正趴在不远处，肚子高高鼓起。沈征张了张嘴，却发不出一丝声音。身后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是云悠然。眼前的女人容貌依旧娇艳欲滴，却让沈征有些陌生。征哥哥，你干嘛用这种眼神看我？别忘了，他本就是为我所用的。现在他替我扫清了嫁入王府的障碍，也算是死得其所了。沈征的喉结滚动了2下，他麻木的点了点头，强行压下心头的窒息感。你说的对，既然天意如此，那便随他去吧。他不断在心里拼命的安慰自己，
自己明明已经用最快的速度赶回来救他了，是他自己命薄，连这一时半刻都撑不到。这本就是一场各取所需的交易罢了。只要他能保住自己的野心，只要他能顺利达成目的就好了。死一个罪臣之女，无关紧要。被沈征扔进兽群后，我闭上了眼睛，等待死亡。一支箭破空而来，瞬间贯穿了几只野兽的咽喉，温热的血溅了我一身。我睁开眼睛，一双金丝暗绣的靴子停在了我的眼前，顺着玄色蟒袍向上，我看到了一张俊美又阴鸷的脸，竟是当朝太子沈景山。沈景山居高临下的睥睨着我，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冷笑。征王府女诸葛，竟被自己的夫君拿来喂狗。隐兽香混合着软骨散的毒性，在我的四肢百骸里疯狂乱窜。我死死咬破舌尖，殿下，救我！我死死攥住他的蟒袍下摆，带我走，我帮你扳倒沈征。沈景山眼底满是戏谑，冰凉的手指一把捏住我的下巴。你这2年为了他，连命都能豁出去，现在舍得把他的老底全掀给我。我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我能帮他扶摇直上，也能废了他。话音刚落，药效猛地反扑，我浑身燥热难当，痛苦的痉挛起来。沈景山盯着我眼中滔天的恨意，突然低声笑了。林月，你最好别耍花样，姑的手段可比这些畜生狠得多。他长臂一捞，直接将血肉模糊的我打横抱起，久违的冰凉触感让我本能地往他怀里缩了缩。别乱动！沈景山声音一沉，隐隐透着警告。他抱着我，避开营地的耳目，从猎场的悬崖小道一路掠下。一辆马车早已停在隐蔽的密林外。太子的贴身暗卫莫影看到我时，惊得连剑都差点掉了。主子，你怎么把沈哲的妻妾抱回来了？沈景山毫不在意地掀开车帘，将我扔进车厢。废话少说，回东宫。莫影赶紧扬起马鞭，却还是忍不住隔着帘子嘟囔：您平时最嫌女色麻烦，今天怎么捡这么个大麻烦回去？马车在山道上剧烈颠簸，我体内的毒让我不受控制地扑向了沈景山。好热！我胡乱地往他怀里钻，沈景山一把攥住我不安分的手腕。林月，看清楚姑是谁，别把这当成你跟沈真的卧榻。可我已经什么都听不进去了。外头赶车的莫影听到动静，惊悚地喊了一声：主子，里头是不是打起来了？他是不是来暗杀你的？要属下进去把他劈晕吗？沈景山的声音咬牙切齿。滚去驾你的车！我双手死死揪住他的衣襟，滚烫的脸颊贴着他冰凉的脖颈。沈景山浑身的肌肉瞬间紧绷。莫影，还有多久到？回主子，还得绕过南城门，最快也要半个时辰。沈景山低咒一声：林月，这可是你主动招惹姑的。他大掌猛地扣住我的后脑勺。既然要结盟，姑提前收点利息，不过分吧？我听不清他在说什么，只凭借着本能再次扑了过去。再睁开眼时，入目是东宫的明黄纱帐。我动了动身子，却发现自己被结结实实地绑着。醒了。恶劣的嗤笑声从侧边传来。沈景山居高临下地欣赏着我的狼狈。姑早就想把你绑起来了。他用折扇挑起我的下巴。这2年，沈征那废物能屡次避开姑的暗杀，甚至反咬一口，全靠你在背后使绊子。落到姑的手里，你猜你会是个什么下场？我昏沉的脑袋猛地清醒，昨夜的画面涌入脑海。我不自在地清了清嗓子，撇开视线。殿下，昨晚我们没发生什么不该发生的事吧？沈景山的脸色瞬间黑透，他勃然大怒，咬牙切齿地瞪着我。你把姑当成什么毫无底线的色中恶鬼了？姑就算再落魄，也绝不会跟一个处处算计姑的仇人发生关系。我迎上他快要喷火的眼睛。殿下此言差矣，我们现在不是仇人，是同盟。沈景山重重地冷哼了一声，甩开折扇。同盟？你现在不过是个被扫地出门的死人罢了。我眼神一凛。死人？沈景山割断了我身上的麻绳。沈征动作可比你快多了。他拉过一把椅子坐下，语气里满是嘲弄。昨夜他封锁了猎场，对外宣称你在后山赏月时不慎遭遇狼群，为了保护相府千金云悠然，你大义凛然地引开野兽，落得个尸骨无存的下场。他当场吐了血，连夜在王府给你设了衣冠冢，哭得几度昏厥。今早皇上念他痛失爱妾，不仅没追究围场防卫疏漏的罪责，还特准了云家丫头去王府安抚他。现在全京城都在传，征王爷重情重义，云小姐心善如菩萨。听到这些话，我心里只有浓浓的恶心。这出深情寡王的戏码，他唱的倒是丝滑。沈景山似笑非笑地盯着我。怎么，听见旧情人为你立衣冠冢，心疼了？心疼？我只恨那墓碑上刻的不是他沈征的名字。我直勾勾地迎上太子的目光，抛出了我的筹码。殿下可知，齐州的那批赈灾铁矿为何账面上毫无破绽？沈景山的动作顿住，因为沈征根本没把铁矿运进京城，而是就地熔铸，藏在了城外寒山寺的枯井里。太子收起了吊儿郎当的神色，见此我笑了笑。殿下现在派禁军去搜，还能赶在他都运走前找到些好东西。不过殿下可不要打草惊蛇，先让这对狗男女多蹦跶几天。沈景山剑眉挑起，你倒沉得住气，姑还以为你要提刀杀回王府去。接下来的整整1个月，京城的风向变了又变。不出我所料，沈征那副痛失爱妾的深情做派，
根本撑不了多久。大街小巷突然开始疯传，相府千金是如何不避嫌的日日登门，用似水柔情融化了王爷的心。今日他们包下画舫，在湖心为我这惨死的亡魂诵经祈福，明日他们又并肩施粥，打着为我积攒阴德的旗号，接受万民叩拜。每一个深情款款的举动，都是踩着我的尸骨，在给自己铺路。宫宴上，沈征重重地跪在御前，声音带着几分哽咽：“父皇，儿臣自痛失林氏以来，肝肠寸断，犹如行尸走肉。若非悠然这1个月来日夜宽慰，衣不解带的熬药照料，儿臣恐怕早就随林氏去了。求父皇给儿臣和悠然赐婚。”云悠然顺势跪倒在他身侧，眼底泪光盈盈。臣女只愿王爷能振作起来，哪怕背负闲言碎语，也心甘情愿。坐在高处的皇帝满脸都是动容。征儿至情至性，云家丫头更是重情重义，实在是一段佳话。满朝文武纷纷跪地附和。传朕旨意，相府千金云悠然温婉淑德，蕙质兰心，即日起赐婚于征王为正妃。我钦天监即刻挑选良辰吉日，下个月大婚。沈征和云悠然激动得浑身发抖。儿臣多谢父皇成全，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此时的我正假扮成太监，站在沈景山身侧，勾唇轻笑。时机到了，该送他们上路了。次日清晨，金銮殿上的气氛压抑得让人喘不过气。沈征，你真是好手段，打着边关将士的旗号，暗地里却在倒卖玄铁，充盈私库。沈征的脸色瞬间煞白，难以置信地看着地上散落的铁证。皇帝气得将御案上的茶盏砸了个粉碎。逆子！朕念你军功赫赫，你竟敢在朕的眼皮子底下招兵买马！沈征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冷汗浸透了朝服。父皇明鉴，儿臣绝无谋逆之心，这账簿定是有人栽赃陷害。可沈景山根本不给他喘息的机会。父皇，儿臣已连夜派人查抄了王府，搜出私铸兵线3000余件，上面印着征王府的暗记。此言一出，满朝文武哗然。沈征如遭雷击，大脑一片空白。那些暗记是林月当初为了防止兵器被盗，特意教他刻在隐秘处的。皇帝大发雷霆，当庭褫夺了沈征协理兵部的职权，并罚俸3年。3日之内，若填不平户部因私铸兵器造成的亏空，你这亲王爵位也就当到头了。沈征失魂落魄地回了王府，他习惯性地脱口而出：“林月，这死局怎么破？”可如今穿堂风一吹，他才惊觉那个能替他运筹帷幄的女人早就死了。半晌，他突然想到了什么，急忙取下腰间锦囊，这是林月生前曾给他留的底牌，他曾嘱咐他非必要时不能打开。看见锦囊内纸条上的大字，他欣喜若狂。有救了！这竟然是……门突然被推开，云悠然满脸委屈地跺着脚走了进来。征哥哥，那几个言官的妇人简直欺人太甚！我不过是用王府的名义包下了锦绣阁的料子，他们竟敢在背后嚼舌根，说我铺张生事。沈征的太阳穴突突直跳。你难道不知道现在有多少双眼睛盯着王府吗？云悠然眼泪瞬间就吧嗒吧嗒往下掉。你凶我！你以前从来不这样对我的，是不是那个贱人死了，把你的魂也带走了？沈征额角的青筋突突直跳。别闹了，你先回去。看沈征不理他，云悠然抄起砚台狠狠砸在桌上，墨汁四溅。沈征一把推开他，手忙脚乱地去抢救那张纸，可自己已经被泡得一塌糊涂，根本看不清原貌了。云悠然不仅没有认错，反而委屈地红了眼眶。你冲我吼什么？不就是一张破纸吗？我让爹爹再给你弄一张不就行了？沈征看着他这副不知死活的蠢钝模样，一股无名火直冲脑门。那是潜伏在敌国的暗桩名单，你爹就算是神仙也弄不到。云悠然被他狰狞的表情吓得连连后退，终于忍不住哭闹起来。沈征，你没良心！我堂堂相府千金，屈尊降贵来伺候你，你竟然为了一个死人留下的破纸骂我！听到死人2个字，沈征的心口猛地抽痛了一下。如果是林月，他绝不会端着汤水靠近书案半步。如果是林月，他现在已经帮他想出了应对太子发难的万全之策。他无力地跌坐在椅子上，闭上眼睛，脑海里全是在围场时林月绝望求救的眼神。出去！你给我出去！云悠然气得跺脚，哭着跑出了书房。沈征痛苦地抱住头，眼角竟然渗出了一滴悔恨的泪水。东宫密室里，沈景山迟疑着开口：“搜查王府时，我看见了你父亲旧部曾送出的申冤血书和翻案证据。”我的手脚瞬间冰冷。沈征曾告诉我申冤血书被不知名的人拦截，我走投无路才决定和他合作。可没想到一直在沈征这里。沈景山怜悯地看了我一眼，继续开口：“密探还查出当年林家的事情，沈征也有参与，他还趁机向父皇表了忠心。”我眯了眯眼睛。我与沈征以为仇敌，殿下不必费这么大劲撒谎，换来我对你的忠心。沈景山气笑了。我还不至于这么卑劣。他挥了挥手，把证据递到我面前。发现没有作伪的痕迹后，我越看越心惊。沈征，你这畜生！我曾以为他只是自私怯懦，没想到他从头到尾都在吸干我的血，来铺他的锦绣前程。既如此，我也不必手下留情了。殿下，
这点罪名扳不倒一个手握重兵的王爷。我将一张详尽的地形图平铺在桌面上。他在城外的灵岩寺后山，不仅藏了私铁，还偷偷养了800死士。沈景山倒吸了一口凉气，这群死士的命门，全在这张图上。我看着沈景山震惊的脸冷笑，我要他身败名裂，我要他生不如死。当晚，东宫的铁甲卫犹如神兵天降，悄无声息地包围了灵岩寺后山。800死士还没来得及拔刀，就被早有准备的禁军射成了刺猬。第二天清晨，死士被一具具抬到了宫门外，皇帝当场气得吐了血，差点昏死在龙椅上。这一次，沈征连辩解的机会都没有，皇帝剥夺了他亲王的封号，降为郡王，褫夺一切兵权，交由大理寺严查。曾经门庭若市的征王府，瞬间变得门可罗雀，连狗都不敢靠近半步。沈征提着一壶烈酒，摇摇晃晃地走进了林月生前住过的偏院，院子里一片荒凉，只有一座孤零零的衣冠冢。他扑通一声跪在背前，将烈酒大口大口地灌进喉咙。他引以为傲的权势，在短短半个月内土崩瓦解。他终于彻底明白，这几年在朝堂上呼风唤雨的根本不是他沈征，而是他背后那个默默无闻的林月。没有了林月，他连一个普通言官的算计都躲不过去。夜深人静时，沈征的书房里突然多了一股淡淡的冷霉香，那是林月生前最爱用的熏香。他猛地从酒醉中惊醒。林月，是你吗？你没死对不对？沈征像疯了一样冲出书房，在王府里到处乱撞，他打翻了灯笼，推倒了侍卫，双眼猩红。你出来啊！我知道你恨我，你出来杀了我啊！回应他的只有呜咽的风声。从那天起，征王府闹鬼的传闻不胫而走，沈征夜夜被噩梦缠身，只要一闭眼就是林月被群狼撕咬的惨状。他迅速消瘦下去，形如槁木，连早朝都不敢再去。听到消息后，我心情大好的填了2碗饭。这只是个开胃小菜，真正的绝杀在10天后的祭天大典上，我将一封密信交到了沈景山的手里，这是沈征最后的催命符。当年他为了抢夺军功，暗中扣押了北疆守将的求援信，导致3万将士全军覆没。我眼眶有些泛红，当时的他比现在还要激进。我得知消息的时候已经晚了，只能暗中将求援信收好。沈景山震惊极了，他竟然为了贪功，拿3万条人命铺路。我闭上眼睛，掩去眼底的悲凉。沈景山深深地看了我一眼，你把这等能翻天覆地的东西交给姑，就不怕姑过河拆桥？我迎着他的目光，毫无畏惧。殿下是个聪明人，知道留着一个能杀敌的盟友，比留一具死尸有用。祭天大典当日，大雪纷飞，皇帝在天坛之上刚要宣读祭文，大理寺卿突然抬着一口黑木棺材砸在了祭台下。皇上，臣有天大的冤情要奏。大理寺卿将沈征的恶行证据呈了上去。皇帝看完信件，气得当场呕出一口黑血，直直地倒了下去。把沈征那个畜生给朕押上来！全副武装的禁军将瘦骨嶙峋的沈征拖到了祭台前，面对确凿的笔记和当年幸存老兵的血泪控诉，沈征连一句反驳的话都说不出来。他知道自己彻底完了。皇帝颤抖着手指着他，眼中全是痛心与厌恶。念在骨肉亲情的份上，朕留你一条狗命！但你自私凉薄，草菅人命，这辈子都休想再染指朝政半步！褫夺郡王封号，收回一切恩赏与兵权。判决一出，沈征瘫软在雪地里。不要他命，却比杀了他还要让他生不如死。他谋划了这么多年，隐忍了这么多年，最终竟落得个永远与皇位无缘的下场。沈征被拖走后，沈景山上前一步跪在雪地里。父皇，沈征为抢军功不择手段，2年前林家通敌叛国一案，便全是沈征的一手捏造。儿臣恳请父皇彻查林家旧案，还林氏满门一个清白。皇上刚顺下去的一口气猛地堵在嗓子眼，他抓起案几上的茶盏，狠狠砸在沈景山的额头上。沈景山的额角瞬间涌出鲜血。皇上气急：混账东西！你亲弟弟刚倒台，你就迫不及待拿着林家的血衣来邀买兵权？你是不是觉得朕现在废了沈征，这大楚的江山就只能交给你了？你敢在这个节骨眼上威胁朕？沈景山任由鲜血糊住半只眼睛。儿臣不敢，但林家满门忠烈，连同那3万冤魂，都在天上看着大楚的江山。若不翻案，边关将士定当心寒。父皇，难道要让天下人戳着皇家的脊梁骨骂吗？放肆！再敢多说一句，朕连你这个太子一起废了！风雪中，所有朝臣跪地发抖，连大气都不敢喘。若不能替忠臣洗刷冤屈，儿臣这储君不当也罢。你皇上的胸口剧烈起伏，老二废了，老三早夭，这大楚的皇统竟只剩下眼前这个敢逼迫老子的长子了。皇上的眼神变了几遍，从震怒到杀意，最后溃败。他就算再不满，也不能在这江山动荡之际，把唯一能继承大统的儿子也给折进去。好得很！皇上仿佛瞬间老了10岁，疲惫地挥了挥手。大理寺卿听旨，林家旧案交由太子主理，即刻重审。沈景山伏地叩首，声音震响天际。儿臣领旨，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消息传回东宫，看见沈景山炫耀头上的伤口，我又惊又气。殿下疯了吗？沈征刚倒台，皇上正值最敏感多疑的时候，你现在提林家的案子，他只会觉得你步步紧逼，连你的储君之位都会动摇。沈景山挥退左右，唇角竟勾起一抹笑意。怎么，姑替你讨公道，
你反倒来教训姑。这不是提这件事最好的时机。我咬着牙，我们可以再等半年，等风头过去。姑等不了了。他突然逼近，微凉的手指轻轻抚过我眼底的乌青。姑看不得你整日枯坐窗前，看不得你因为思念远在古寒之地的家人而日渐消。他眼底的情意烫得我心口一滞，我偏过头躲开他的触碰。殿下慎言。我后退半步，声音冷硬如铁。天家无情，我尝过一次就够了，绝不会再给任何一个皇家人当垫脚石。大理寺的动作极快，不过半月，沈征当年为了贪功构陷林家的伪证全被翻了出来。真相大白那日，皇上昭告天下，恢复林家百年将门清誉，追封我战死的外祖父为镇国公。我父亲官复原职，赐还林府，10里长亭，大雪翻飞。我终于等到了从宁古塔接回来的族人。寒风卷起车帘，我一眼就看到了互相搀扶着走下马车的爹娘。仅仅2年，我记忆里英武挺拔的父亲背脊佝偻，母亲更是满头华发，一身粗布麻衣洗得发白，手上全是深可见骨的冻疮。爹娘，我直直跪在雪地里，眼泪决堤般涌出。月儿，我的月儿啊！母亲一把将我搂进怀里。他们都说你被狼吃了，我的月儿居然还活着。父亲老泪纵横，颤抖着摸着我的发顶。女儿不孝，让爹娘受苦了。从今往后，谁也别想再动我们林家一根指头。远处传来一声马嘶，沈景山披着玄大氅，隔着风雪，静静地看着我。安顿好族人后，我对他屈膝行了个大礼。多谢殿下救命之恩，也谢殿下替我林家洗刷冤屈。沈景山似笑非笑，光凭嘴说。林月，姑冒着被父皇废黜的风险保全你全族，你打算拿什么谢姑？我站直身子，掸去膝头的残雪。帮殿下让沈征下台，就是谢礼。一切尘埃落定后，我与殿下两清。沈景山握着马鞭的手蓦地收紧。两清？他俯下身咬了咬牙。你真是个无情的女人。几日后，大批禁军冲进了沈征的府邸，不仅搬空了所有的金银玉器，古董字画，连下人奴仆都被悉数发卖。他哆嗦着嘴唇，喃喃自语：悠然，我还有悠然。嘎吱，院门被人从外面推开，云悠然裹着红狐大氅，在一群下人的簇拥下走了进来。悠然，我只有你了，滚开！别拿你的脏手碰我！云悠然猛地往后退了一大步，一脚狠狠踹在沈征的肩膀上。悠然，你怎么了？眼前的女人没有往日娇滴滴的模样，眉眼里只剩下毫不掩饰的刻薄与鄙夷。云悠然拿帕子捂着鼻子，你这废物，还真以为本小姐会陪你在这破宅子里喝西北风？我今天来就是来拿回定亲更替的。我爹已经上奏皇上，说我被你蒙蔽，要彻底跟你划清界限。沈征大脑嗡的一声，划清界限？我们下个月就要大婚了。云悠然像是听到了什么天大的笑话。沈征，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我是堂堂相府嫡女，从小按着皇后的标准教养长大。当初我想嫁的人本就是太子，若不是你占着青梅竹马的位置，我说不定早就是太子妃了，也不会去江南避街。要不是最近几年太子一党示威，我爹看你屡建奇功，认定你日后必登大宝。你以为我会屈尊降贵跑回来，等你把正妻的位置给我腾出来？我回京城是来做未来皇后的，不是来给一个废物当妻子的。沈征目眦欲裂，你利用我，你从头到尾都只是在利用我。不然呢？云悠然冷笑一声，眼神里满是嘲弄。以前我还觉得你是个有本事的，现在看来你根本就是个蠢货。沈征浑身的血液倒流，他为了这个女人放弃了林月，放弃了底线，甚至背上了千古骂名。结果在他眼里，自己只是个用来攀爬权力的垫脚石。沈征疯了一样想要扑上去掐他的脖子，云悠然身后的侍卫立刻上前把他扇倒在地。省省力气吧，我爹已经打点好了，他有信心让我坐上太子侧妃的位置。虽然只是个侧妃，但只要太子登基，我照样有办法坐上后位。至于你，就在这无人的角落里慢慢烂掉吧。清脆的击掌声从院门外传来，沈景山一身玄色大氅，似笑非笑地跨过门槛，而在他身侧站着一个披着白狐毛披风的绝美女子，不是已经被野兽撕成碎片的林月，又是谁？林月！云悠然吓得尖叫出声，连连后退。该死！这怎么可能？你到底是人是鬼？我从沈景山身侧走上前，目光扫过地上的沈征和惊恐的云悠然。我林家百口人以蒙圣恩，沉冤昭雪，我这条命自然是要留着看你们下地狱的。沈景山冷笑一声，厌恶地瞥了云悠然一眼。云家丫头，你爹确实向姑递了投诚的折子，不过姑嫌恶心，已经把你爹勾结前朝余烈的证据一并呈调大理寺了。你那做皇后的春秋大梦，去天牢里慢慢做吧。云悠然的脸瞬间惨白如纸，他终于意识到自己不仅没攀上高枝，还连全家都搭进去了。沈征突然崩溃的大哭起来。月儿，我错了！沈征连滚带爬的扑向我，想要抓我的裙摆。放肆！姑的谋士，你也配碰？沈景山眼眸一冷，抬起一脚，狠狠踹在沈征的胸口。沈征被踹得猛吐一口鲜血，
却像感觉不到痛一样，再次挣扎着跪在我脚边，疯狂磕头。月儿，我真的知道错了，你没死，太好了，你没死。沈征捶打着自己的胸口，失去你，我才知道我对你的情谊。你能给我个机会让我补偿你吗？我只觉得胃里一阵翻江倒海。殿下，云相谋逆株连九族，但云小姐毕竟和沈周情比金坚，曾经为了能在一起，连人命都不顾。若是就这么把他们分开，岂不是棒打鸳鸯，显得我们太不近人情了？沈景山挑了挑眉，立刻会意，眼底满是恶劣。还是你想的周到，既然他们如此相爱，姑就做主，将云悠然赐给沈征做贴身伺候的奴婢，将这宅子的死角全部钉死。从今往后，他们二人就锁在这废院里，没有姑的命令，谁也不准放他们出来。云悠然疯了一样扑向大门，用手拼命拍打木板。放我出去！我是相府千金，我要当皇后，我不要跟这个废物死在一起。沈征只是双眼猩红地盯着云悠然。刚回到太子府时，莫影冲进书房，单膝跪地。殿下，林姑娘，废院那边没气了。沈琛和云悠然互相捅了刀子，死的时候两人死死咬在一起，尸体都扯不开。我端茶的手顿了一下。知道了，拖去乱葬岗喂狗吧。心中的最后一块石头彻底落地。我站起身，转头看向坐在主位上的沈景山。殿下，沈征死了，我的事儿办完了。我双手抱拳，行了一个标准的江门之礼。我来向殿下辞行。辞行？你林家已经沉冤招白，官复原职，你还要去哪儿？他一把抓住我的肩膀，语气前所未有的郑重。林月，姑早就说过，只要你点头，太子妃的位置就是你的，未来这天下的后位也是你的。我看着他眼底炽热的情意，平静地挣脱开他的手，摇了摇头。多谢殿下厚爱，但我不能留下。沈景山的脸色瞬间难看至极，咬紧了牙关。为什么？难道姑堂堂一国储君还护不住你？殿下很好，是这地方不适合。这几年我步步算计人心，早就厌恶透了争权夺利。我更想和父母四处去走走，去看看大好河山。沈景山看了我很久很久，紧接着转身走向桌案，倒满2碗烈酒。既然留不住，姑便不强留。林月，姑祝你一路顺风，海阔天空。我接过酒碗，仰头一饮而尽，烈酒辛辣入喉。多谢殿下，后会无期。宫门外，一辆宽敞的马车早已等候多时。爹娘掀开车帘，满脸慈爱地冲我招手。月儿，该启程了。我翻身骑上骏马，用力一抖，驾，前方万里晴空，